特别的，是一直是吃你，是二十多年的，所以今天是对我来是特别的日子，对，还有明天是我的生日，哦，恭喜你快乐，生日快乐啊，16岁嘛啊，那你会不会唱 Aaron 的歌？你可以唱两句郭富城的歌吗？你最喜欢的歌哪一首？唱两句。有很多很多啊，挑一首，搞不好他会跟你合唱哦。你唱着唱着他就加入了哦，一生一次哦。挑一首来。我的歌好不好？快一次。我都开始在这里，不管难忘的日子，让你走来，别说不怪你。哇哦，太好了，太棒了，换你接啊。你怎么变主持人说哇太棒了，哈哈，那个是我的词啊，你应该是接着讲啊。我的开始在这里，那么刻苦的日子要得来也从